虽然就是烧的也不高，但就是感觉医生还有点嫌弃的样子。不说，大家好，欢迎回到艾斯黛勒的亲密巴黎，我是坐标巴黎，想恋但更想发财的创业狗艾斯黛勒。就是不管是网上我们认识的朋友也好，还是生活中的朋友，还是陌生的网友，都对我报以很大的善意，这点让我觉得特别的感动，也真的是谢谢大家对我的关心、支持还有慰问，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一个爱的抱抱。这几天都没有跟大家更新是因为最近这几天就是想好好休息一下。目前说起来，就是我昨天已经去做过核酸检测了，然后在做核酸检测之前的那一天晚上，我几乎没怎么睡着觉，就是很忐忑又很激动，然后又很害怕，导致我第二天早上起来稍微有点发热。虽然就是烧的也不高，但是就是还是有一点热。当时去做核酸检测的时候，就是感觉医生还有点嫌弃的样子。做核酸检测的时候以为就是不需要排队，结果去了之后还是排了好长时间的队因为我最近感觉整个人就是蔫了吧唧的就很虚弱，头特别痛，然后又伴随着咳嗽，有点发热，所以在排队等的时候，我感觉整个人都要过去了。而且我的核酸检测是抽血的检测，所以也没有办法吃东西，就真是当时大太阳一晒，整个人都要过去了。那么现在我要做的就是等待我的核酸检测的结果。这两天也是待在家里面好好休息一下，除了要处理每天都需要处理的那些事之外，就是在家里面多睡睡觉，多喝喝水。这几天一直头特别痛，然后就是属于很疲惫，想要睡觉，但是头痛又睡不着，就只能吃多利潘来就是止痛，然后才能睡着。不过总归是了了一个心事，然后等结果的同时，也希望是虚惊一场。就这两天真的特别忐忑，茶饭不思的，也吃不下东西。然后发热的情况，昨天晚上睡了一觉，也跟吃多利潘有作用吧。然后今天已经不怎么烧了。反正目前就是这些消息跟大家更新一下，之后有其他的进展，包括我的核酸检测结果出来，也会跟大家更新的。今天就先这样了，拜拜。